身都是水，待会儿感冒了怎么办？还笑还笑，这么不听话。等很久了。又打架啊？走，姐带你去帮子。怎么？住手！这里是学校。究竟什么时候喜欢上唐薇薇的？大概是我发现所有温柔的事情都跟她有关。这小子这么看好像也还行啊，人模狗样的，父母搞科研，没有婆媳矛盾，从小在身边长大，没有乱七八糟的情史。舅啊，其实我觉得林然还可以啊。不是，您看别的妹夫我还得重新教育，那他不用啊，提前调教好了。我是你舅，我还要你教啊，走。镜子穿的钱，唐叔又知道我们没关系。微微，我觉得我离你越来越远了。林然，我是真的想做你的男朋友，我想光明正大的跟你在一起，但是我觉得好像做不到了。你别生气了。我没有生气，就是害怕，害怕我不能跟你在一起，害怕我们只能做邻居，怕我们只是姐弟，怕我们的名字不能在一起。我怕唐薇薇就是唐薇薇，林然就是林然。把你手给我。某人不是说，假如可以假一辈子的话，也能变成真的吗？既然他们都已经知道了，我们也没什么好顾虑的了。林然，我们坦坦荡荡重新开始。这次的开始，不是假的，也没有谎言。我心里藏的那个他，用细沙绘成画，
刚吹散的梦还在喧哗，月落下你看见吧，我心里想的那句话，明知道没回答，可我偏要用爱做法，将你融化回忆。我心里藏的那个他，用细沙会成花，风吹散的梦。